的石头塘村。这次调查，我正好赶上张家后人回到老家祠堂，在充满仪式感的礼节中祭拜祖先。祭祖之后的家宴是这个大家族难得的相聚。今年的家宴由张九龄第43世孙张细明和他的儿子张海星掌厨。大多数家族同胞都外出谋生，而这父子则选择留在老家经营农家院，方便照看祠堂。张大哥告诉我，葫芦岛的每位神助官长在一个我没想到的地方。在什么树上？在树上。树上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当然还有，中央祠堂很重要的。不知道那个树上是啥？大哥，您在采什么呀？这是？采砂壶。砂壶是什么东西？是石壶。啊，石壶是吧？